哎呀，今天大米饭先来那种柠檬漱漱口。哎呦我，哎呦这玩意真好啊！哎呦，今儿来硬菜，这玩意儿我不知道大伙吃没吃过啊？哎呦我这玩意儿才好吃！哎呦我的妈！茄汁小鲅鱼，这玩意儿拌饭吃香。哎呦我，正经玩意儿！哎呀，早就想吃这口啊！哎呦，就这个东西，你吃大米饭那都绝了。哎呦我，好好吃饭，拒绝浪费，就开始哦。哎呀，而且还不用煮刺儿。哎呦，这玩意儿谁研究的？这玩意儿，辽宁，只有辽宁有。哎，人家这辣油鸡，哎，我老爱这么吃。哎呦，就这玩意儿，太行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这玩意儿真下饭，骨头都能吃，饿真饿。哎呦，吃完是强身健体呀！哎呦！哎呀！他把这一罐里边这些，这么10来条的。好满足啊！啊，吃完事老带劲了。哎，真香。